父亲，陛下派人把咱们拦在洛阳城外，连城门都不让进，还要让父亲转到腋下，整肃军队两马备边，这什么意思？李守贞反了。何征甫，这块石头落下来也好，忍了他1年有余。哼，如今他公然作反，这块农疮也该弯了去了。征伐何征甫，河东出兵最为便业，900里路程，骑兵11日就可以到了。运刘崇为北平王，加中书令，他应该愿意出兵。可陛下不愿意。刘崇贵为皇叔，大秦皇帝曾有一立为储君。陛下刚继位不久，年在右冲，心结难解，也是人之常情。河东之兵还需备边。契丹是万圣之国，虽一时内争不止，然则百足之虫，死而不僵。有刘崇在河东一日，北边之兵便不可轻举妄动。若刘崇离开了太原，那镇守在云中的耶律踏烈、耶律狄禄便会南下雁门，叩问虚实了。文仲，此番怕是要你亲自走上一遭了。公元948年，即后汉乾佑元年，郭威亲率大军讨伐叛乱的河中节度使李守贞。水丘昭劝死了，身首异处，满门抄斩，可惜了。胡敬死了，拜丞相，知国事，九郎能吞下这份伤痛，真可谓相忍为国了。乱世存身不易，想要做点事情便更难了。昔日纵横汴梁，快意恩仇的那个小九郎，终归还是长大了。河中府为秦晋所悦，天下之一角。李守贞窃据此城，谋逆作反，天下惊怖，一肃诛剿，克期破敌，以尽全功。临行之际，官家命下官转告枢密，只要枢密能在30日之内克敌，官家为枢密准备了2阵节帅的仪仗，还有一个国公的爵禄。枢密，来人，在。擂鼓，巨将。武德使带来了天子诏书，责我等速战，克期破敌。尔等有何言语？只管讲来。王师顿兵兼程之下10余月，整日只是修筑营垒，修了37座营垒，被城中之敌毁了37座营垒。长此以往，军心士气俱坏，于大军不利。末将愿请战攻城，若不能先登，
敢当军法。末将爷请战攻城，若不能先登，敢当军法。本帅有句话，请尊使带走天子。请枢密示下。自古国不可从外理，君不可从中御。陛下既为臣专捆之权，则军事节度，臣无复请之意。大军圣节之前，若再有诏来，必是伪诏，诈称天时之人，某必斩之。下官惭愧，今日方才知道了什么叫做圆融气度。枢密身担大事，若非如此，安能当天子托付之重？下官这便星夜回京，向天子复命。不知使君会如何向天子告禀？何时破城，俱在枢密帷幄之内。枢密乃我大汉之魏国公李药师。除此之外，下官无复他言。尔等在军中，皆要小心遵奉枢密的军令。若有违令浪战者，便是枢密不计较，天子也会斩了尔等，以敬三军。大人，扶着我。回京。你是以为朕杀不得你是吗？尔等要隔绝内外吗？山叔，两位相公，这是？臣敢问陛下，不经密院中书，内将指挥于军前，胜而分勇士之功，败则推将帅之过。如此昏聩之行，可是君上之所为？杨相公言重了。朕只是心急前方军事，并没有移国家叔父的意思。二郎，不要以为做了天子便可以肆意妄为。须知，便是你阿爹得享天子之威福，那也是长枪大剑打出来的，不是天上掉下来的。多承二位叔父教诲，侄儿知错了。为何任由敌军拆营垒，却按兵不动？好好的学着下。
王生好元师，多须全尽罪，罪者几者，欲马即欲马，欲钱即钱，若是亦不必。兄弟，你都喝起来，别拘着啊！来。你愣什么神呢？酒吃不下了，便去夺甲，前去战班。我是想不明白，这打的什么仗？虽说小胜了一场，可是咱们的营垒叫人家给拆了，这许大一片营垒，修建起来至少得半个月的光景。真不知道枢密先生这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若是没有这座营垒，又何来今日的数百斩首之功呢？这么大一场仗，几百个人头算得了什么？那城中至少还有几万兵马，几百的砍，什么时候是个头？你好阔气啊！几百颗首级的战功，到你口中，都成了不算什么。你可知，这几百颗人头，便是下面的这些军校将变的衣食粮饷，是他们的前程绝路。若没有这些功劳吊着，数万大军的军心，靠什么来维系？好，相公，中军指挥使来报，城内有军将来投。知道了。烧了。这火是李守贞在家放的。是，城池将破，他自知不容于朝廷，所以纵火自焚。他在自焚之前，站在屋脊上大喊：“非败于战事，实败于人心。”我可算是看明白了，贼军若是守城不出，便只能眼看着咱们的营垒日渐迫近城墙；若是出城袭杀营垒，一次便得损失几百将卒。如此往复，我军军心易盛，贼军军心易衰。能出城击杀我们营垒的士卒，想必都是他们各营选封死士。像这样的选封死士，3000人顶天了吧？等他们都死干净了，李守贞还能压得住城中的几万兵马吗？所以城中军事哗变，索性献城了。李守贞阻不住，索性自焚而死。下城的兵法是教人如何杀人的，然最上层的兵法是教人如何活人的。阿爹，枢密此番里的大功，该是入阁拜相了吧？那小乙哥也该见节了。郭家叔父好本事，连朕都给瞒过了。舅舅，传翰林学士，枢密使杨斌拜司空兼宣徽南院使，郭威加两镇节度使，拜枢密使。臣以为不妥。
杨家叔父总以朕为小孩子。朕发往枢密院的诏书10份，倒是有9份被他驳回来。郭家叔父就不似他那般跋扈，此番又立下赫赫战功，压制朝堂是尽够了。他做枢密使，杨家叔叔想必也没有话说。正是因为郭威此番立下大功，在军中有了声威权柄，才万万做不得枢密使，否则只怕会比杨斌更加跋扈难治。如此大功，总不能不赏吧？官家，河北毗邻契丹，边事日紧，正缺个妥当之人坐镇。臣以为，可加郭威为使相，仍兼枢密副使，出镇腋下，总领防务。有此人领兵在外，朝堂之上，杨斌与史弘照也不至于仍像以前那般跋扈专权。父亲，陛下派人把咱们拦在洛阳城外，连城门都不让进，还要让父亲转到腋下，整肃军队2马备边，这什么意思？你为何回趟京师？待我捎一封书函给杨相公。诸位，朕陛下，老臣斗胆，敢问陛下，据平乱功臣于都门之外，是谁的主张？杨相公，朕非是不欲郭令公回朝，实在是边境有己，河北那里确需一妥当人坐镇，不得不劳动郭家叔叔一遭了。此事倒是奇了，中书省不闻，枢密院不语，陛下居于深宫之中，反倒先得到了消息，不知是谁报与陛下的？是伍德斯的探视吗？陛下，讲。启禀杨相公，正是伍德斯探视，探知此事，这才奏告陛下，欲作防范。伍德斯真是好本事啊！纵横京师，刺探大臣犹嫌不足，居然将手伸到河北边城去了。却不知讯从何来啊？哪一州？哪一军？哪一县？北国有入寇之意，边臣率臣茫然不知，与朝廷无一语之计，反倒劳动天子内臣操心。如此蛮汉之辈，何以牧养百姓，守卫疆土？伍德使不必为此辈隐瞒，只管说来。只要事机属实，老夫这便表奏天子，砍了这帮废物。但话又说回来，若是讯息不实，便不是守臣失职啊，而是伍德使欺君了。既如此，臣请陛下斩李业，以正朝堂。杨斌不是要杀了臣，他是要将伍德斯的探视之权也给夺了去。他是枢密使，外联大将，内禀枢要。若是再控制了伍德斯，这便可隔绝内外，彻底将宫中的官家
变成聋子、瞎子。陛下，权臣逼宫在即，陛下若是不能当机立断，只怕明日便会有新教门之变。先帝和祖宗皆不能确实矣。陛下，你父亲身体怎么样？有劳叔父惦记。父亲身子骨尚好，现在每顿还能吃2大碗羊汤，2个饼子。能吃能喝便是福。过去儿让你带什么来了？这是家父要给叔父的信。雀儿是个老家贼，诱点衙中机密多年。文字上的事儿，最是仔细。真想说的话，万万不会落在纸上。坐。说吧，他担心些什么？家父说，先帝大行，兴居四统，一朝天子一朝臣，先朝老臣，终归是要退归临下的。现是新老交替之际，局势晦暗难明，倒不如趁着老一辈的功劳情分尚在，自请出战外藩，退一步海阔天空嘛。朝政诸事，就让年轻人折腾去吧。倘若未来国家有事，还有拨乱反正之力。都是帮老家伙了，岂有贪权揽政之意？世道乱了这么多年，好容易过几天安生日子，谁会想让一些成都社属之辈毁了这局面？也不是不能退。当今天子虽然年轻，但本心却并不坏，有我们老一辈的看着，历练几年，未必不能成起事来。真正坏事的是李烨这般小人，可偏又是老嫂子的亲弟弟，我们总不能拖出去一刀给砍了吧？武侯是如何说的？亲贤臣，远小人。待当今天子明白这个道理，就是我们这帮叔叔们该退的时候。亲贤臣，远小人。是，杨相公是这般说的。这是武侯出师表里的话，他没说全。亲贤臣，远小人。此先汉之所以兴隆也。亲小人，远贤臣。此后汉之所以倾颓也。咱们这是大汉。算是先汉还是后汉？京师要出大乱子了，你别歇息了，即刻回京去，将家里人都接来邺城安顿。是。